今天2008 11月20，王佑成在11月19号自己会走路。好，我们记录他会走路的一天。王佑成来找爸爸，来啊！真是的，快点，可爱，让他站起来，心不在焉了。要让他走路。佑成，哇，爬楼梯耶！下来。这。妈妈，你把他抓起来，让他走路。爷爷，奶奶，拿那个玩具吓他。来，要来这里啊！来我后面。妈妈，你要来这。这次来，好棒，来，跟奶奶拿。好棒！好棒哦！哦，好棒哦！好，去找妈妈。妈妈，叫他。来，又起来，去妈妈那里。又起来，去妈妈那里。来，又起来。找妈妈，给妈妈。你丢给我。给妈妈。给我，又起来。走错边了啦！哎，你走去哪里？你走去哪里？起来。哇！站起来。走去哪里呀？要起来。要起来。哎，干嘛？拖鞋不好玩。不要了，不要拖鞋不好玩。站起来。来。站起来。不要用爬的。你把它扶起来，你牵它走路一段，然后再把它放手就好了。你往客厅走去，然后把它放手了。哟，哎呦，来走这边，来，又起来。马上来。哎，好棒哦！哇！还有，就去扶东西。哎。要去爬楼梯。漂亮。那什么？来。一。你家算足食，袂讲最开心啊！哦，4089呢，你嘞？啊？今仔4080，昨夜还有4200多诶，今仔刚多人了，要求到今仔是3000多。哦，王佑成。你妈妈遐拢有买无？拢有调的。啊，流口水。够买。哦。这个就是那个怀孕的表。伊要怀孕了，你怎么讲？好棒哦！我同学最近买的都变白纸，那个拢水饺，变水饺骨啊。怀孕存偌济2块多。2块6嘛，今晚2块。Đúng à, Hào? Được chưa ạ? Nó tiền. Được ạ? Đúng ạ? Ai nó kêu là nó kêu là? Nhiều. Bố thấy nó kêu. Thấy kêu à? Không phải kêu này mà kêu sao? Thì剛剛在畫照片錄啊. Thế à? 王佑成。剛剛對奶媽在畫。你没有让他多走路一下，再记录他走路啊。这个跟那秀秀你咧查某囝同款啦，咱去下到是去伊每他又要去爬那个了。好，给他爬那个藤椅。他又去玩那个开关了。他整天都爬上去要开关呢。你看。开，家己搁底下咧。遮住了。你知道？你看他的动作，按一次他就告诉你说他已经开了。好。哎呦，这个招式。高兴，你看。全部都是底的。
中钢了。要下去小心哦，很蹦。咦，哦，哎呦，这指头每天都这样子的哈。下来。你讲什么？要讲什么？弟弟。一起阿公。走路。阿公呢？阿公在哪里？阿公在哪？哎呦，一起阿公好棒了。叫阿公。来妈妈这里。又坐下了。日月光10块。自己站起来。5两啊。哦，自己站起来耶。对，站起来会掉。哦，一个飞起。哦，真的是。你电脑搁刷电脑。整天都在爬楼梯，你每天我跳。哦耶。啊，走路，哎，我真的要跟你讲好行吼。我家己都会晓行。哦，又坐下了。哦，莲花科要有8角的。不行，哦。啊！哎，打。以后你没电动可以玩了。修理了。打他，打电动是不是哈？打他。啊，以后没电动可以打，你就打他，是不是？打电动。打。要打他才打玩具。多那么容易来这敲哦。给他头整个伸进去。10万。哎，1万块1个月，月薪300。